眼见纸飞机飞得跟鸟一样高、一样远，竟然就消失在天际线。卓志贤惊呼：“来不及拍下这可能已经创世界纪录的片段。”这个已经超过那个58秒了。纸飞机停留空中的世界纪录是27.9秒。卓志贤曾拍到自己的纸飞机可以飞58秒，只差官方认证。从小被清泉岗起飞的战机吸引，卓志贤在国文老师的本业之外，就喜欢玩飞机。我刚开始的时候研究这个，就是从这个翅膀开始。那研究好了之后呢，会飞了，翅膀确定会飞，然后再加上那个尾巴。卓志贤说，只要配重得宜，抓住平衡点和重量，纸飞机就能飞得好。光说简单，流体力学、水平尾翼生理原理、航空物理都得先搞懂。在一张纸上左折右翻，一次又一次反复的试，所以要完全不裁切，然后光靠一张纸折成一架飞机。光想就不是很简单。4拍可以多快？不记得。我老师说失败多少次了，我都不记得了。不剪不组合，折出一架会飞的立体飞机。卓志贤足足试了18年，而最初模仿真的飞机去折纸飞机 F-16苏凯战机惟妙惟肖。他却发现直线飞行的纸飞机无法飞太高太久，所以转研究会盘旋的鸟飞机，一箱又一箱，超过7000种创作，投注20多年的心血。一架飞机会连着一架飞机一直出来，这是很奇怪的、很奇妙的感觉啦。你是不是恨不得自己有一双翅膀？当然了，我喜欢飞啊。如果可以有双翅膀，多好！卓志贤的飞行梦，透过纸飞机带他迎向天空。眼见的纸飞机跟小鸟一样消失在天际，我们见证了这位折纸达人的功力，同时也相信了他说世界第一的成绩真的不是夸口。4拍幾多擺？唔記得咧。4拍幾多擺？唔記得咧。